刘昊然新片造型太炸裂，仿佛换了一个人。根据红星新闻的报道，近日刘昊然在新电影《解密》中脱胎换骨式的爆改，文质彬彬的老花镜，外加锃光瓦亮的大脑门，连眉毛都没有了，一整个面黄肌瘦的状态，瞬间引发了热议。网友直呼：“哎呀，认不出了！”不只是网友认不出，就连老搭档潘粤明看到以后都满脸的惊愕，没认出他来。据悉，该片是根据茅盾文学奖获奖者麦家的同名小说改编，故事发生在上个世纪40年代，刘昊然饰演数学天才荣金珍，为了贴近角色，刘昊然瘦了20斤，将浓密的眉毛拔了不少，发际线也不断往后移，使头发看起来很稀疏。难怪网友直呼：“谁呀？你告诉我，这是谁呀？这还是我那个少年气满满、笑起来有虎牙的昊然弟弟吗？”多少有点子突然了吧？原来这就是陈思诚对刘昊然说的：“要打碎自己，确实打碎了，稀碎。”当然，有看过原著的网友们认为造型是符合原著的。都说演员的形象是为了角色而服务，把自己打破、揉碎、重塑。从刘昊然到荣金珍，看得出他在向着演员二字不断努力。话说，你还敢相信这是9年前《唐探》里面的那个秦风吗？